充满香气的奶油马铃薯泥变成圣诞树，搭配独特的粉红酱汁，这一道姜饼人拆礼物给人视觉上满满的享受。一样给人温暖感受的还有这沙拉，花心思摆盘更讲究蔬果新鲜度，蔬菜也是从市场每日采购。餐点上的特色就是我们的食材都非常新鲜，主餐也充满浓浓的过节气氛，还特别加码。这是圣诞节才特别推出的巨大的肥猪虾，它吃起来的口感就很像龙虾，很鲜甜，酸辣海鲜面。它的酱汁很特别，因为我们是用蔬菜跟虾头去熬煮出来。我觉得他们最好吃的是那个酸辣海鲜面，但是因为我之前有点过，所以他就推荐我吃那个泡菜台湾筋，哦，也超好吃。还有以蜂蜜为酱汁的蜜汁烤拌鸡，有着意式香味与蜂蜜甜味，口感层次丰富。它烤出来的皮会是蜂蜜的味道。最后的甜点更吸睛，超可爱的草莓雪人与雪人咖啡，让人眼睛为之一亮。还有它的奶茶，我非常的推荐。他们最好喝也是前面他说的那个冰奶茶，就是这杯，我已经喝到快没有了。它是我们的用手炒黑糖去炒出来的，很有层次的奶茶。每道料理讲究美味外，也讲究摆盘与创意，要给消费者满满的惊喜。最吸引我的就是它的意大利面跟炖饭，因为味道真的很特别，在外面吃不到。然后呢，还有它的松露薯条，就是会让我吃了每次来都想点的。重新再出发的新品牌，以暖色系为主，很受顾客喜爱。这边环境很舒服，可以让我坐很久，然后他们也不会赶人，这样就觉得这里可以一直来。环境还不错，环境然后就是很干净，打造这个环境啊，都是用暖色去呈现，会让他觉得说大家踏进来慢慢会习惯这个颜色，很漂亮，很开心。然后吃饭的我们餐点也都很好吃。在基隆长大的少亨，学成后回到基隆创业，如今重新打造新品牌，赋予每道料理满满的温暖，还有计划性的推出特色餐点，包括意式自助料理，会做一个像是意式拔费的这种模式。那这种比较特别的地方就是包场人会有意式拔费，会有很多元化的选择，那会跟店里的菜单菜色都不一样。多元创新的好滋味，要给人满满的基隆温情，就像回到家一样，有习惯的幸福味道。记者蔡小军，基隆报道。